现在刷到的视频与声音都是由数字0和1组成的二进制序列。那么我制作的视频是如何传到你手机上的呢？最快的方法是通过基站发射电磁波的方式传输数据。那什么又是电磁波呢？咱1分钟讲完。想象一下，一个带有电荷的粒子会在周围形成一个电场，但因为电荷是静止的，所以该电场也是静态的。假设我们给这个电荷施加一定的速度，根据狭义相对论，这个速度又会导致在它周围产生一个磁场，但磁场和电场是密切相关的，它俩是组成一个物体的电磁场。当给电荷加速时，电场和磁场就会相互作用，尤其是刚刚形成的磁场会扰乱电场，而电场的扰动又会扰乱磁场，这两者相互作用导致一个叠加的扰动运动。这种扰动运动将会以光速通过电场和磁场扩散到整个空间。这种由振动的电场和磁场组成的波动现象就被称为电磁波。它的具体传播形式取决于粒子的加速，根据震荡的频率分为几类能量，比如紫外线、微波、X 射线、无线电波、伽马射线等。虽然这些都是我们肉眼不可见的电磁波，但可以通过特殊的设备仪器检测到它们的存在，甚至利用它们的特征性为我们服务，比如利用微波来加热食物，又或者利用无线电波远程通信。还有，天文学家利用不同类型的波段来观察宇宙。其实电磁波无处不在，比如我们37度的体温也会向外不断发送红外辐射，它也属于电磁波的一部分。这种波段我们用眼睛是看不见的，但可以通过热成像相机检测到它们的存在。而我们手机用来传输数据的电磁波是一种非常干净的直线偏振波，它沿着天线的轴震荡。最初，人们利用波的震荡形式来表示0和1，当振幅高时表示1，振幅低时表示0。这种简单的编码方式相对于模拟音频信号更有效。后来人们又发明了一种更有效的编码方法，比如考虑波的完整周期，在一个周期内先上升，再下降，又再上升。我们可以从它某个特定的点开始计数，比如这个先下降，再上升，再下降。因此我们利用第一个上升开始的位置表示二进制的1，用第二个下降开始的位置表示为0，然后我们利用这些不同相位的序列来传输数据，这样发射器就不需要在相位之间无缝切换了。通过这种编码方式，就可以更高效地表示二进制数据。以这个为基础，我们又可以对它进行扩展，分别是从中间开始向上，从波峰开始向下，从中间开始向下，从波谷开始向上。这样就有了4个不同的相位对应于二进制的01、11、10、00。通过这种方式就可以将2倍的数据塞进同一个信号中。不仅如此，还可以通过引入更多的相位选项对其进行扩展，比如图中所示就有了8个不同的相位阶段。这样一来就可以传输每一个可能的3位数0和1序列，从而使效率提高了3倍。这只是波的不同相位扩展，我们还可以改变波的振幅来表示不同的二进制数字，比如用低振幅表示0000，用高振幅表示0001。通过向8个相位中的每一个添加2个振幅选项，我们可以获得总共16个传输选项，这样我们就有足够的空间来与这16个组合中的每一个相关联的0和1数字组合。如此一来就得到了总共64个组合，每个组合对应一个6位二进制序列。有小伙伴说看这种视频只想睡觉，别急，在平台新出的抖音精选上，拥有海量这种知识类的优质视频合集，可实现免费无限连刷。睡不着的你赶紧下载看看吧。发展至今，我们的5G 网络已有1024个相位和振幅组合，但我们还要考虑一个问题，接收数据端的处理能力。其实手机通信本质上就是一部高端的对讲机，在最早期效率非常低，只有32个频道可以用，也就是说在同一个时间和地点最多只能容下32个人同时使用手机通信。如果一个人离开了自己所在基站的服务范围，他的电话就无法接收到信号。解决方法是把一个区分成多个六边形的图案，每个六边形的中心是基站。由于这种六边形的网络结构很像蜜蜂蜂巢中的六边形蜂房，所以也被称为蜂窝网络。每个相邻的基站信号覆盖边缘都有重叠交接，当手机在2个基站覆盖区移动时，可以实现无缝衔接。